贾静雯携长女野餐，16岁 Angel 颜值上升，元气满满，母女同框似闺蜜。贾静雯和大女儿分享了一起拍摄的写真，贾静雯感慨宝贝 Angel 长大了，他们会一起分享秘密，一起打扮，珍惜母女单独的小时光。Angel 则表示和妈咪单独到户外野餐很开心，也喜欢化妆后的自己。Angel 喜欢嘟嘴卖萌，元气满满。而贾静雯则温婉大方，很难相信她都已经47岁了，真是不折不扣的冻龄女神。Angel 今年16岁，她平日里很少打扮自己，其实稍微打扮一下就变漂亮了许多。乍一看和贾静雯长得特别像，完全是姐妹既视感。Angel 拿着自拍杆和妈妈玩自拍，她四肢纤长，没有了齐刘海显得更干净利落。贾静雯的身材也很好，双腿又细又长，对着镜头比耶状态极佳。